认真听，仔细听。你关关，还开。这个灯不能开，只要一打开就会出现滋滋的声音。像这种情况有知道的大神吗？是驱动器里面的哪一个部件出现损坏才会有这样的情况发生？知道的朋友在评论区打出来，先感谢一下你们的指导。反正我是不会修，遇到这样的情况就只能给客户换灯。换了一个方的，这个是之前装修的时候剩下的一个灯。但是接线的时候发现了一个问题，你看搭上之后灯就有余光，你看亮度很强，测量这几个钉子都没有电压，这种明显是空出线了。不是这的问题，往你楼下。没啥问题啊。这个是租的一个阁楼，所以没有总闸，只有这么一个电表。我们就拆开电表的这个接线端来看一下，是不是线有接错的地方。用电笔测量进线200多伏，红线不带电，这是明显的2根线接反了。像这种因为火线和零线接反导致灯有余光的情况还经常发生。处理这样的故障很简单，就是把2根线对调一下，互换一下就可以。这样我们把2根线导一下，导完之后我们再去楼上看看灯还有没有余光。是谁呢？没人理我。好了，余光消失了。我们开灯试一下，也正常。导致灯具有余光的原因有很多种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来我直播间，我们聊一下，相互学习，互相讨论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